好，可能要注意一下，就是说，因为我开的是用 Chrome 浏览器哦 ，Google 的浏览器，所以刚刚如果你假设说复制有问题的话，也许你试着用那个 Chrome 浏览器哦，这个 Google 的，你不要用那个 IE 的那个，好像就没有问题哦。那如果以像这一刚刚我们看到这一题啊，你们可以试试看啊，这一题它好像会有相容性问题，这个 NAND 哦，我们把它贴到那个。比如说我贴到这边好了，我把它贴上，然后再把那个宽度调一下。那比如说以这一题来看哦，这边先把它删掉了。其实这一题的题目啊，主要做什么呢？就是因为哈，刚好那个中文刚好都在前面，所以我们可以用几个函数啊，可以比如说我要取得什么？取得如果它开头是中文。那我要把开头那几个中文字哈、哦，帮我把它怎么样放到 B 栏里面啊？其实刚刚是合并嘛，啊，这一题是分割，也就是我要分割的部分是我要的中文字 ，OK， 好、哦，所以这一题来看哦，你可能需要去解析几个问题。第一个就是说，中文字哈、哦，在 Excel 里面呢，它算两个 byte。一个字，但是两个 byte， 哎，所以特别注意哦，你需要学会的什么呢？第一个就是在 Excel 里面有没有一个函数，它可以算几个 byte， 有没有一个函数可以算几个字？几个字有了 len 啊，可是算几个 byte 的话哈、哦，你可以看一下啊，插入函数啊、哦，所以我是建议，如果你将来哈、哦、要彻底学习的话，恐怕呢这边可能都要去稍微看一下每一个函数，暂时用不到没关系。但是你至少哈，如果你有点击它的话，你就可以看到，像 len 是算几个字 ，lenb 的话哈，其实就是我们要的。不过它前底下的说明哈，可能说明不是那么清楚。lenb 的话是算几个 byte， 哎，那所以哈，如果说我今天呢，假如说用 lenb 按确定这边的话，22个对不对？那如果说我怎么样呢？另外哈、哦，在旁边练习用 len 的话 ，len 的话 ，len 算几个字嘛？几个字？13个字，22个 byte。哎，所以哦，如果一减的话呢，22减掉13刚好9。哎，你想说是不是有9个中文字呢？其实哦，哎不对啊，只有3个，那为什么呢？其实特别注意哦，还有个问题。对，全形字呢也算2个 byte。那你想说，哎，这边 SS 有没有？刚好就6个字。所以哦，你还需要，如果你要真的抓到前面三个中文字的话，其实你只要再做一件事，就是把全形怎么样转成半形就好了，因为全形是2个 byte， 半形的话就1个 byte。哎，所以哦，如果我今天呢、哦，假如说我这个地方哈、哦，我要把全形转半形的话，那当然呢，前提是什么？你需要熟悉什么？熟悉这里面的其中一个函数。那哪一个函数呢？可以帮我把全形转半形？其实哦，你会发现，插入那个文字函数里面的 ASC 有没有？看一下，将全形字元转换为半形字元。哎，那不就是了吗？所以哦 ，ASC 这个地方就可以帮我转。我们来看一下、哦，如果转完之后 ，OK， 按确定，然后把这个字给它按确定。本来是 SS 是全形的，半形的话呢变成哎比较小，所以你会发现哦，有没有？这个是全形的，这个时候就变半形的。哎，那如果全形变半形的话，那再来我们可以怎么样？再把这个公式减下。我如果再用什么呢？刚刚用 LENB 算的话。lenb， 那把刚刚转完之后的有没有结果？再用那个算一下，哎，你会发现16个字了。哎，16个字，那用 byte 算是16。那如果说什么呢？算几个字？所以我如果转完之后，我可以算 byte 16个。那如果算什么呢？再来哈、哦，如果把这个公式，如果算几个字的话。我把公式贴到这边来，啊 ，lenb 改成 len 就好了，几个字？13个字，所以16减13的话，刚好3个字，有没有？啊，3我用 left 去
抓就 OK。所以哦，其实如果要把刚刚的这个公式哦做出来，非常简单，就是我直接在这边做好了哈、哦。假设我今天用刚刚贴上的 LEMB 有没有？外面再包一个 ASC， 前刮弧，后刮弧，先把它转成半形，16个，减掉什么呢？减掉 LE， 所以其实哦，可以直接拿这个公式来贴，减掉什么 LEN， 把 B 拿掉有没有 ？LEN OK， 然后剩下几个字？3个字，然后我就直接怎么样？再把这个公式剪下来，再取前面3个字，就插入函数用了哪一个呢 ？Left， 里面有个 Left， 顾名思义嘛，从左边算过来几个字，然后按确定之后的话，再把公式贴到这边，有没有跟上？这个应该是取这个里面的字，取几个字呢？把刚刚的公式贴上来，3个字，确定，然后把向下填满，结果就 OK 了。应该可以看懂我的意思吧？所以我把重点回顾一下啊，一，我们是用什么？用 LEMB 跟 LEN 啊，所以你们可以先至少学会这。第二个，因为里面有全形字，所以我用 ASC。第三个，我用 Left， 就可以把刚好它开头是中文字的部分哈，把它抓出来了。应该可以懂我的意思吧？啊，如果你不会这些方法，你当然也可以做完，只是说你要土法炼钢嘛，点2下，复制贴，复制贴，复制贴。但是如果资料量小还可以啦，像这边没有几笔啊，可是如果这边有几万、几十万、几百万笔的话。那说真的啦，没有人在这样做的 ，OK， 所以你势必一定要学会这几个函数 ，OK， 好，所以请各位试一下哦。这个资料的话，如果你可以开学生碟的话，你就开哪一个？开那个范例里面101开头的这个。啊，如果不行的话，你可以开一个新专，新的工作表，从云端上把这些资料复制下来。啊，如果错误先不要管它，没关系，复制贴过来，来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101这一题哈，来切一下，主要会用到 LEMB、LEN， 然后再利用 ASC， 再利用那个 Left， 总共会用到4个函数，就可以把这个问题给解决。那刚刚给各位的那一本参考用书哦，哎什么468章，那个它里面也有这一题，只是它里面的解法太复杂了。跟我解的方法逻辑不太一样，后来我干脆像我有些东西我都干脆直接用自己习惯的方式去解答，用他的题目，但是解答是用自己的方法。如果你以后可以看到只要有一个需求，你就可以把那个结果给做出来的话，那以后你在处理资料的问题上面就会非常简单。因为主要原因是因为一般现在工作上面来的资料都是 raw data， 就是它是无序的资料，那你要把无序资料变成有序的，就是你要的那些资料中间一定会经过资料的分割跟资料的合并问题，才有办法产生你要的栏位。这些当然就是我们要做的啦。那这个也是我以前工作里面遇到最多的，所以我常常而且上课的时候学生问的也最多的相关问题，只是说他们不知道说原来其实可以用函数就可以快速解决这些相关问题。所以有的时候啦，当然杀鸡不用牛刀，有的时候简单的事情就简单解决。所以有的时候说真的，像这种简单的问题你不需要说还要跑到 Python 去写个程式吧，简单处理，我觉得你身边就已经有一个非常好用的工具了。其实有的时候不用舍近求远啦，把这东西其实先看看有没有办法如果实在没有办法那再来看其他工具有没有更好的这个使用的这个功能。如果没有，那当然你就用你已经有的东西了试试看所以101这一题试试看。